中国媒体，贵宾访学生经常捐助学费的爱心助学网上助学活动正在上海展开，成为爱心慈善活动的新形式。去年12月25号，上海热线思想网络将一批需要救助的特困学生推上了网络。出乎意外的是，此举受到了极大的社会反响，热情的网友踊跃填写网上报名表，思想公司的热线电话铃声不断，心急的热心人更是亲自赶到了思想公司办理捐助手续。网友们的热心和爱心大大出乎举办者的预料，于是思想公司又推出了5批受助学生，但是很快这些学生的名字下又都标上了已获资助的字样。捐助者中有公司的白领，有在校的学生，参加者来自社会的各行各业。在1月31日举行的助学颁证仪式上，受助学生与捐助人终于见面了，一番问候寥寥数语却难以表达双方的激动的心情。受捐助的困难学生接受的不仅仅是一份经济上的帮助，更重要的是那份战胜困难走出困境的勇气。现在浏览今天其他媒体刊发的消息。今天的人民日报消息，最近江苏省江都市发现了2枚伪满洲国时期日本奇术艺术，艺术对他产生了极大的兴趣。在1954时期啊，北京大学成立了一个就是歌谣研究会，这个歌谣研究会呢，他创办了一个歌谣周刊在歌谣周刊的这个第82期，也就是1925年左右吧，在这个时期呢，就是登了这个袁复礼，他那个就是一篇就是关于这个研究花儿的这样的文章，而且呢，其中呢还有30首花儿。这个袁复礼呢，他算是一个第一个比较具体的这个把花儿呢向外界来介绍。